现在这里是陡坡塘的瀑布，这个瀑布要相当宽，但是高度并没有黄果树瀑布那么高。也是由于暴雨的缘故，我们进不了瀑布的顶端，所以只能从远处观看。整个下面都是瀑布冲击形成的河流，有很多鸭子在那边。远处，这是陡坡塘。